先说好啊，反正我也没有什么业配，怎么可能嘛？我才那些订阅，怎么可能会有业配？但是我今天一定要给你推荐一个，我一直都在用的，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这样子的使用，可以做参考。就是你每次上厕所的时候呢，你要让空气比较新鲜，那我都会用这一罐。我已经用了好几罐了，应该这个在10几年，我在路上看到有卖这个就买了，我觉得非常好用，而且这样子那么小一罐，但是你每一次它不是眼药水，你点了就完蛋了，它就是在马桶里面上厕所之前滴一滴，绝不骗你，一滴哇，整个就清香了，一直到你上完厕所冲掉里面的废物，你都会觉得整个是清香的。我这次用的是玫瑰香，我上一次用的是不同香味，它有很多种香味，但是我觉得这个很难买，我去了很多地方，什么全联啊、7-Eleven 啊，什么都没有在卖耶。它只有在我每次去搭车回台中的那个时候，市府转运站有一家店还有在卖。等一下我去看还有没有，因为我已经用完一罐了，这是新用的，很香，这是玫瑰香，只要点一滴，整个厕所都是香的。推荐给你，你用过了吗？告诉我。我现在在微风广场这里，我就是要来买。刚上次讲的，每次都会上厕所都会用那个1.0，就是在这家药妆，就会在这家，但是不知道现在有没有，因为那个是已经半年前了。好吧，我们进去找找看咯。进来找找看有没有，记得以前都是挂在这个地方哇！我
记得以前都是挂在旁边，像这种挂在这里的。看看有没有？目前没有看到哎。汽车的，没有哎。还是问一下。更可怕是看到这个，赶快切掉。我去问一下到底有没有。哎，小姐，想请问一下，你们现在还有在卖那个厕所有没有？这样子滴一滴很香的那个。你知道吗？有一罐小小的，哎，对对对，好，我来拿，谢谢哦，谢谢，哇，找到了，耶，就是这个，一滴，看到没？我要的就是这个。好，我上次用的是这一个，那我今天买的是这一个。其实我也是用完了一次这个，那我就一次玫瑰的，一个是这个的。好，那我就买一个这个咯。哇，竟然还有在卖耶，太开心了。